感觉黄色很色呢。好，看一下是不是？这样可以吗？我感觉太小件了，是空气。对啊，太小件了啦。可以可以，肩带这样刚好。确定哦、嗯欸，你要转过来。可能它大腿是扣最外面那一个。对，也是。嗯，可能这样会有点小紧吧。我要秒杀小啦！这样感觉会超晃哎、欸。我感觉好弹哦，真的爽，感觉很弹呢。真的哎、欸，我以为 很爽哎、欸，我以为是爽局呢、欸，嗯，我以为是爽局，想说是有冷气的爽局。哎呦，哎、欸，四三哥试一次吧，哎、欸，像有猴子，还粉猴呢，嗯，哎呦，哎呦，超难，这超难的，你下一个、啊。好棒，好棒，好棒！哎呦，有感觉哦。哇，脸太弹了。好，冠伟。哦。嗯，修一把，修一把。你笑，你笑。有哦。有哦，稳住了哦。哎。嗯、感觉凌波微步哎、欸！我刚刚摔到头超痛的，我都会晕啊！感觉我就是很吓人。真的，卡了没看到，再一次。哇！哎呦！哇！哎呦！哎呦！哎呦！我也会没？很好，换你换你。哈哈哈！没有，就迪迪在笑你吗？哎、欸，他连两下哎、欸，他连两下，那个是机操。我就会撞到头呢。九妹，没办法走那么多路，不是跳那个脚真的超酸。看，你觉得小腿肌爆发吗？超累。阿比那鞋啥鬼？哎、欸，好像不懂这双鞋的含金量。拉面啊？对没？特写好不好？哦，是伊兰拉面。嗯，感觉很懂穿搭呢。下半身感觉还可以啦，但更秀。嗯，可以再舔一次吗？如果你不认识对面的，看到这穿搭会有什么想法？嗯，我会觉得很帅啊。他可能刚参加完动漫展之类的吧，就很经典。对面正面要一下 IG， 你说衣服上那个还是可以拍一下今天的 OOTD 吗？不如阿垮踢，
真的，阿垮 T 太屌了。我以为那是他带去饭店要穿睡觉穿的睡衣，结果他今天直接穿出来。西城果然是懂穿搭的。哦，还是去逛 CK， 买几件内裤啊，买内衣好了啦，开台穿，走妹。去 CK 逛一下。对妹，去买内衣妹。CK 内衣加三角裤好不好？明天开台穿嘛。只是感觉会掉出来。我帮你买那个内衣，你要穿哦，好，胸罩，好，我都不穿了，我就只穿那件胸罩。哦，你要什么颜色？你要什么颜色？我怎么知道？问聊天室啊。感觉红色比较色。真的，我就拿来打包。不是啊，他想要问什么 size， 你要怎么回答他？不用，你跟他说不用。1880，买了。真假的啦？你开台穿的没？我真的会穿啦、啊，你买我真的会穿，不用尺寸，不用尺寸。店员说你要穿这件，扣得住就好。不然，我穿男生要穿。要试穿看看。什么叫试穿看看啊？好，我去试穿看看啦。你扣得住啊？你觉得男生？妈买内衣呗，我开台穿啦、啊。妈买 CK 内衣，没见啊。开台说他在挑呢，没有。至少要穿三天哦。我每天穿。啊，每天穿。我开台你很开心呢。开台就穿这个，比较凉。我花这个2000块呢，我买给你的。我每天穿，穿一个月，最少一个月。最少一个月。这个尺寸吗？其实不是他要穿的，是他要穿。你是认真吗？认真。他有那种。有一点，我有一点点，个人喜好，对对对，明白，好，有一点点，就可能我也会有点小，所以等一下，所以等一下你进去，你要进去试吗？我穿在外面就好了，我可以拿走，哦好，我去，有帮他拉效果，我们要吗？哎，可以拍吗？谢谢，不是啊，我现在拍，我套外面就好。穿里面要开台的时候才可以穿。啊，四成要进来看吗？要进来看吗？感觉红色很色呢。我看一下是不是。这么可以吗？我感觉太小件呢，不是扣不起。对啊，太小件了啦。太小件，还好有四成。还好有四成。这我看一下是什么赛事的。我来瞧瞧。对，有点小件。这个我帮你请店员来了。好，这个是什么？这是 B 吗？没有，它是 S M L。你再穿一次给他看吧。哦，这是 L 的了。对，刚这样扣得起来吗？专业的看一眼就知道了。阿姨，你帮我扣好不好？姐，你帮我扣。对，我想说这啊。太紧张了。你不要那个弄痛他，太害羞。认真。对啦，太害羞。好像真的有一点紧。哎呦。有前面有集中吗？很集中，我会播。还行吗？可以，肩带这样刚好。确定哦，你要转过来。姐姐，你是扣最外面那一格。对，也是。可能这样会有点小紧啊，就是衣服脱掉就不紧。他说衣服脱掉就不紧。應該可以，我是觉得要多大一个的，大一个，对，是大一个。好像没有大一个，我帮你查，但是我记得这个是最大。啊，好，单手挤嘛。他表演技术，这是技能之一吗？你确定你认真？可以耶！好呀，这有练习过，有叠满，这个技能有叠满。你穿这个被你爸看到会把你赶回工厂吗？我直接穿这样下去找我爸。对啊，到了时候直接穿好不好？这就是你要我去上班啊，没关系啊。没关系啊，我就开始搞怪。要上班我就哦，这感觉超紧，可以，这感觉超应该说超包啦。对，没错。姐姐，你们 CK 都只做这种紧身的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性感。那可以，我很性感。这个好，在这个就好。暴露的明显，这样就可以了。要熟悉哦，不要烘干哦。好，谢谢。感觉下次是 CK 工商不是艾迪达了。感觉要接呢。哦，去拍那个三角裤很大包那种形象照，不够大包，感觉要塞一些东西在里面塞卫生纸进去啊，不然不够大包。